Hello， 各位新宿会的朋友，大家好，我是杨幂。我也在做一个好演员的道路上一直在努力着，就是我现阶段个人的自我的非常自我的一个总结吧。我觉得是要有一颗孩子一样的心，这个非常的重要。你要相信，我觉得还有就是善良吧，善良还是一个就是很重要的很重要的事情。对表演的热情，要有热情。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你创作出来的东西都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你对于角色的理解和塑造一定跟你当时现在这个人的状态是有关的。我觉得你踏踏实实的去生活，然后去该干嘛干嘛，就是我觉得啊，就是该开心开心，跟朋友待着待着，然后该出去玩出去玩。我觉得你认真的去生活，认真的去感受生活中的喜怒哀乐和开心和不开心，慢慢的你心里有了，我觉得你呈现出来的东西才是有的。所以我觉得演技这个东西我不着急。因为可能我入行的时候比较早，然后特别幸运的接触了好多非常专业的前辈，不迟到，然后能把台词背下来，这种最基本的就不用说了。关键就是可能在非常寒冷的天气的时候，然后包括是一些非常严酷的环境做一些高级危险的动作的时候，能自己上就自己上。然后经常会拍戏受一些伤，或者是一拍一条拍十几遍二十几遍的都有。那个时候觉得拍戏就跟玩命一样，真的很多前辈当时他们就骑马也好，然后那时候大冬天冰雹的时候，然后还有一点点海拔，然后在那个骑着马，然后趟着水这样过来，非常非常严酷的环境下成长起来。我们那时候的拍摄环境是非常严酷的，我就特别幸运自己经历了那样一段时期。你永远都记得那段时间，就在那些前辈身上学到的那些东西和最质朴的那种对于表演的那种尊敬，那种态度。我是认认真真的在做好这个事情的，只是当时不敢生病。如果完成不了可能就被换掉了，就是宁可就是生病了但是不敢休息，就是收工了以后去医院打个吊瓶，然后在医院直接睡一晚上，然后第二天早上直接就去开工了。如果现在的话，我仍然愿意。掌声鲜花也好，那都是随之而来的东西，只是附和，它并不是本体。我觉得本体还是你要踏踏实实的做一个人。我自己想到的应该是个笑话。喜剧吧，喜剧吧，心态多好。我没有机灵。我经常会跟朋友说一件事儿，然后第二天我说，哎，我就跟你说，他说停，你是不是要说这件事？你知道你已经说过三遍了吗？但不知道，银行卡里有多少钱是不知道的，是一个谜。然后我爸呢，每月会给我发一些零花钱，我卡里有多少钱我真的不知道。我觉得变胖，我觉得就是对自己和对大家的不负责任。当然，如果职业需要我变胖的时候，我义不容辞。我从小到大其实都还挺注重保养的啊，我从16、17岁就开始敷面膜了。其实我们家也没有那么富裕，只是因为我当时已经开始做这行了。对对对，一直我对自己都还挺就是比较苛刻吧，上上呗，因为很快就会有别的热搜把你顶上去了。对对对，我也有很多他们的丑照，我们可能心情不好就会发到微博上。对。太难了，他们条件有限，很正常。他们的日常，不会，我要就是如果就他们有一天打扮得好看了，我去笑话谁呢？谁艾特我了？我现在就发微信谢谢他们。谁说的？他是大男，我给他再发个微信谢谢他。我的艺人朋友们都非常的优秀，都比我棒。为什么以前的偶像可以用来崇拜？是因为以前没有那么多的渠道了解他。他们身上有那种神秘的明星光环，你可以充分的想象空间。他可能从来也不上厕所，然后他吃东西只吃什么样的。你的责任感是你有这么多的人在看着你，那你经得起放大吗？你经得起别人的推敲吗？人但凡有一个人看到说我觉得他身上的这个东西特别的正能量，然后特别的坚强，他都能这样，可能我也能这样。我觉得对于我来说就是非常值得肯定的。那可能我从小到大也做了非常多的就是所谓的错误的决定，或者是有非常多的黑历史。我就算走过歪路，我还是能走回来，不怕做错事，但我愿意改正。
因为我真的觉得，我觉得自己不缺黑历史，然后这也不是一种悲观。我觉得那个，我先把话说到这儿了，然后我先干为敬，你们看着说吧。觉得因为我从小到大就没太给自己设立各种的人设，我觉得人设都是别人给你的。我觉得我还是相对于知道自己是一个什么样的，所以我不太理会别人给我的人设。对，但人心直就是。就是非常坦诚地告诉你我的想法是什么，但是你打不碎我。嗯，我是看着他的戏长大的，他怎么到今天还这么漂亮啊？嗯，我觉得说你很有眼光，谢谢你。嗯，我们继续加油。